土里之初，始终饮食，王者以民为天，而民以食为天。源自错落时空的沉睡灵魂，等待着命定之人的召唤。喜欢我身上的味道，要不要再靠近些呢？睁大你的眼睛，好好欣赏朕的英姿吧。在下是您最锋利的人，愿为您肃清所有的敌人。你的身与心就由我来守护吧。喂，警告你不要再搓我的脸，我可不是好欺负的。什么一山不长，我这叫自由不羁。扫清你前路的绊脚石是我的职责，请允许我将这份胜利的荣光奉献给您。终于见到你了。